乌克兰总统波罗申科同俄罗斯总统普京下个星期将会出席一次的峰会，讨论乌克兰东部危机的问题。波罗申科的办公室说，定在8月26号在白俄罗斯首都明斯克举行的峰会，旨在是稳定乌克兰的局势。波罗申科的首席顾问查理说，峰会期间还将会讨论乌克兰扩大和欧盟的经济联系，以及是能源安全等问题。克里姆林宫发表声明说，峰会期间将会举行一系列的会谈，包括同欧盟代表以及是白俄罗斯同哈萨克斯坦领导人会谈。自波罗申科同普京6月在法国短暂会面以来，这个将会是两位领导人的首次会谈，使到双方得以直接进行谈判。自亲俄分裂分子在4月在乌克兰东部发动叛乱之后，这次是第一次的会面。